大家早晨，今天是8月19星期五，股市呢很快会步入八月份的下旬的了，就是说今个月的期指啊、转仓啊和结算相关活动呢将会渐渐主导的大局了。到底个市在剩下这几个交易天是做回好一点，或者进一步向下试低位呢？其实很简单，看看恒指是走在移动线的下方啊，还是回上十二十边线已经可以看到的了。直到现在这分钟，恒生指数以收市价计仍然走在所有平均移动线之下，单单看这个技术上的走势呢已经是偏淡的了。看看昨天的市况先，昨天早市先高开69点去到19991点，这个也是日中的高位，之后呢是辗转反覆，日中的低位一度见过19675点，即是换句话来讲，这一刻相对早日来讲是跌了247点，末段呢是有少少后抽，指数呢最后收在19763点，是跌了158点，成交金额呢不算量例，893亿。咁有一点大家要留意嘅就係，其实我讲咗好多次㗎啦，今个月直到而家呢分钟都係先高后低，指数暂时嚟讲仍然係由五号嘅高位20283跌到落去十号嘅低位19469点。由于一个月嘅高低位一般嚟讲唔应该同时出现喺四个交易天之内，加上814点波幅亦都唔可能满足到成个月嘅要求，咁即係话先高后低如果形态唔变嘅话呢，更加低的指数都仲在后面，这个道理我相信大家都明白了。加上移动线那方面的排列已经是倒序模式了，只是看这个这格局已经是一个标准的跌市的形态了，是不是？所以任何的短炒行动呢，这一分钟一定要扣紧安全带的。有一点大家要留意的就是，由7月12号开始，我记得连续22个交易天恒生指数收市嗰刻咧，系低收喺所有平均移动线之下嘅，咁啊，直至到上个礼拜四开始有个反弹啦，翻上去啊20000点左紧水平啦。但系礼拜四系咁，礼拜五系咁，礼拜一系咁，经过呢三日稍微技术上嘅转定之后咧，到呢个礼拜二又再开始就反复啦，即系低收喺所有平均移动线之下，即系20000点之下啦。即系换句话嚟讲咧，个市经过22日的反复试底之后呢，跟住有三日是转定了下来，但转定三日之后呢始终又再反复回软了。去到这个月底呢，我觉得这个指数呢很大机会呢，第一会攻跌破19469点，一旦这个支持失守的话呢，下一个防线就真的要退守到5月10号的低位19178了。问题就是经过整个月在20000点这个差波，而一旦出現一個跌破的話，這個不會一個禮拜兩個禮拜的事，即是意味著九月份的事都是令人擔心的，這點大家真的要留意了。所以一路以來我都是建議大家盡量手持多些現金，如果你真的想手閒閒想炒一兩陣的短線，不要緊，你就輕住，不要重倉，輸贏計數1200-1000元落樓，這個很多人都有这个能力去负担的，有这个就是那个心态去负担的。咁但是你话如果呢一路揸住啲货觉得佢平嘅，买完之后就摆埋，买完之后就摆埋，边有咁多钱啊，係咪？如果个市真係跌足两个月嘅，你咪所有资金买晒股票，咁到其实个市一旦话再反复嘅，自己就心乱如麻㗎啦嘛，係咪？好啦，顺带一提啦，下个礼拜二呢我有个茶聚喺湾仔嘅举行嘅。咁就時間係12:30到2:30，歡迎各位咧係登記嚟臨。咁其實名額唔多，得幾十個嘅啫嚇。咁如果係人太多嘅，咁咪要抽籤啦。如果啱啱好嗰50-60個，咁啊梗係最理想啦，係咪？不過就最緊要就係大家有時間啦。咁其實我哋當日嘅茶聚咧係談天說地，傾下偈，講下個市，同埋咧咁多耐咧冇同大家見面啦，咁我都好想咧有啲機會咧搞啲茶聚同大家聚一聚，傾下偈，好似朋友咁樣傾偈。嗱，其實你話最緊要就係大家開開心心啊嘛，係咪？我永遠都付出輸出一個叫正能量嘅嚇。好啦，咁啊早市分析我就講到呢度。